没有啊，你要干嘛？我干嘛？ 我只是找他借钱而已。那小孩是谁的？我的啊。是你，那你刚好不要。那你现在打算怎样？我想拿掉，然后离开。离开？去哪？我也不知道。反正就是走得远远。 不要住在那女人的面前。你说，你们是谁？你怎么可以这样对我？你怎么可以这样对我？ 无所谓，你们要手牵手去结婚生小孩。I don't care， 有什么了不起？